所以这个是柳岩给的礼物。哦，那个，来，我们拆开看一下。因为情侣装，这是中国特色的。哦，情侣装哦，就是有汗梯。也是。哎，柳岩，你走火入魔了吧你？那你明天就穿你更喜欢的那一件啊、哦。你穿哪件？你哪件更喜欢呀？그런거는도전을하는거지우리끼리。과연마음이마실것인가？好。틀렸다。그러면만나자마자춤추기。你猜怎么了？我看到了，怎么不穿红双喜？我们一起，我们一起，我们一起跳。不冷吗？那你就从楼梯上这样跳舞跳下来吧。